你们说，哦，要玩什么游戏？我这边有点刷不太出来，那我一会儿再看。你们说要直播什么？玩游戏，我觉得我能玩的游戏就只有《摩尔庄园》，你们玩过吗？这是我的童年。还有，啊，还有，还有吃播，我想下次可以尝试一下，你们觉得呢？想吃什么？你可以说一下。哎，我现在来看看你们说的。斗地主，斗地主我也会，对吧？摩尔庄园很有意思。为什么和洪佩云把床拼一起？因为我其实还蛮在意这个空间这个问题的。然后我觉得把床拼一起，我觉得床分开真的很占地方，就没有什么特殊的原因。吃泡面吗？火锅？吃烤鸭？童年都是，啊，说起我那个射箭的事情是这样的，我2年级的时候，然后我们学校是有射箭这个特长嘛，然后看到很多同学都在那边射箭，然后我就觉得哇，好酷啊！然后我说我干嘛不去试一下呢？然后我就去找那个教练，我说我可不可以也来射箭啊？他说你们班我没有招过人吗？我说没有啊。然后他说那好吧，你来一下。然后我就去试了，然后那个教练什么捏了我肌肉之类的，然后反正就是可以嘛。然后我接着就射了，就后来也注册了运动员，就去射箭了。射箭的姿势是这样，就是而且有个很神奇的事情，就是这样的，就是啊，好多说好多就是，你们要不要数一下我这次说了多少个？就是，把腿一定要站稳，然后和肩同宽，然后。在手这样撑住的时候，这边有把弓嘛？一开始我们是练那个拉橡皮筋，拉橡皮筋，然后接着，后来我们之前也有抵着墙，然后做这个动作，你们试试，你们也可以试试看，可不可以空手做这个？我相信你们肯定不可以，你们试试抵着墙，然后做这个，就是这边的肘上面这一块骨头，它会自己动，就是但是手不要动哦，手不要动，手千万不要动，这边会动。你们试试看，我觉得你们应该不行，就是这边，但是你们抵着墙可能就可以。后来我们就空手也可以，然后拉开弓的时候，这边要这样压下去，就是这一块要压下去。你们看得见吗？可能看不见，我拉上来给你们看，就是这一块骨头要压下去，然后就是这样，然后把弦拉在嘴巴这边。请注意，请注意，本轮人气排名最低的是。我的天，本轮要说人什气么？排名最低的是是谁？万事屋张怡。不是我，怡宝，他要干什请么？接受惩罚。紧张啊，弄到我的衣服上了，没有关系。哦，那这边我再贴一个什么视频吧，不然他可能就不太好看了。哦，我是第一，我没有注意我只看到谁是，啊、哦，谢谢你们，谢谢，我爱你们啊、哦，谢谢谢谢，我决定夹2个兔子，我真的太兴奋了，我现在是第一，amazing，不敢相信，什么佩佩爱怼我这件事情，佩佩爱怼我，人尽皆知。原因嘛，就是他蠢呗，谁爱怼我谁比较蠢，你们觉得呢？嘻嘻嘻，谢谢你们，哈哈哈哈！哇，在线破2万了，我的天啊，你们好厉害，谢谢你们。满头兔子，对，你们一会儿就会看到满头兔子的圆。哦，我发现不仅是佩佩爱怼我，我发现你们也蛮爱怼我的。3个兔兔。与此同时，你获得一张攻击其他成员的机会，请抽 取还有攻攻击击，卡。太吓人了！我会说我吗？紧张。哼哼哼。
隔壁好像有点惨叫，是我吗？你要攻击的目标是谁？不会是我吧？怎么攻击啊？啊，有那个卡是吗？是谁啊？为什么还不说？急死我了。废弃员，你将接受张姨对你的攻击，请执行。张姨，我记住你了。你等着，你可能看不到明天的太阳了，我还不知道你要干嘛，我要先把这粘上。等一下，变身了。你能听见我是什么声音？好吧，那我现在就要用上海话啊，我唱歌吧，好吧。唱歌不行。真的很搞笑，你们都在笑，我也要用上海话说话了。你们想要我说什么？快说，快说，我先来看看。真的很搞笑，我都不知道我现在声音是什么样子。变声器，恭喜你获得了江户川柯南的宝物。在接下来的五分钟里，你的声音将穿越时空，超过你的想象。哦，五分钟了，现在过了几分钟了，我还不知道。你们想要我干什么？快说快说。跳舞，江山和陈一都是掉水里。多久了？多久了？哦，过了一分钟，他掉了，说明他不想想要我了，这是被迫。他本来就不太想什么。我要干什么呢？我感觉没有什么可以做。哎呀妈呀，急死我了。走吧。我给你们要不我就不说话了，是吧？跳舞，我觉得我没有什么好跳的。有没有暴击到你的脑子？对不起。这个声音真的很搞笑吗？我现在要躲起来，你们看不见我，你们一定看不见我。小云睡旁边。我现在不说话，你们听得见我吗？不行，我现在我还是决定要做一点什么，不然状态感了。做什么呢？你们赶紧给我发，然后我来念吧，好不好？直播睡觉，睡觉有什么好看？睡觉不好看。为什么我变了声音，你们这么开心，进了这么多人啊？25000在线，唱歌，唱什么？你们想听我唱什么？你是我天边最美的云彩。不行，我不唱。我现在过了几分钟了？哦，我恢复了，我恢复了。你们为什么不告诉我我恢复了？你们太坏了，记住你们了，一个个 ID 我都记住了。谢谢你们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好，你们现在可以跟我交流了。就是你们有什么问题想要问我吗？你们看，刚刚有26000的在线，在变身的时候变回来了，又只有25000了。你们比较喜欢恶搞是吗？求佛，我不会唱啊，以后学会了唱给你们。哎呀，求佛真的这个难度太高了。跳夜蝶，说起这个夜蝶，我跟你们讲，你们或许能在跨年上看到什么，反正跨年公演我也不上。两只老虎，哦对，庆祝我变回来，我再带一个兔子好吗？你们猜猜我有多少兔子？我不告诉你们，我要带兔子了。带哪？
想挑夜店。你们就那么好奇这首歌吗？带这好不好？看起来还蛮 Q 的，但这小兔子有点垂下来，全是兔子，对，真的全是兔子。一会儿你们能看到一个满是，哎呀，我的天，满是兔子的圆哦。刚刚那个表情你们要是截下来，我就记住你们了。这么多兔子，其实一开始我想说用不同的，结果他们给我买了啊。刚才摄像大哥咳嗽了，不好意思啊。对不起对不起，是摄像大哥在咳嗽。其实刚刚那个一杠一杠一杠，你们还记得是什么意思吗？就是他竟然说他傻，然后这个梗也是摄像大哥给我提的，谢谢。哦对，这么多兔子，刚刚是你们的截图时间，那些很崩的截图呢就不要截了好不好。报名摄像大哥的职位可以啊。哦，我最爱吃什么，终于看到了你们这些很正常的回答。其实我最爱吃的，我都还蛮爱吃的，好像没有什么特别爱吃的东西。你们有没有什么笑话，然后我可以用上海话给你们念啊？放对称吗？你们很纠结吗？真的很纠结这个问题吗？怎么办？看起来我要不能这么对不起你们，不然一会儿看了你们太难受。谢谢，我也爱你们。不能让你们看得那么难受，我是个好人吧？是。对称了吗？对称了吧？应该对称了。一头的兔子。